欢迎收看《未来生活提案》，我是科技万毛协会的阿山，我是资深科技宅懒猫，我们是和大家一起探索科技生活无限可能的节目。今天呢，要跟大家开箱的东西就是 BOSS 最新出的 QC Ultra 消噪耳机跟耳塞。那它 QC 的意思呢，就是 Quiet Comfort， 安静又舒服。BOSS 的强项，尤其安静这一部分，因为其实世界上第一副的降噪耳机就是 BOSS 做的，所以他们算是降噪的指标啊。好啊，可是今天呢，我要直接说结论，我觉得耳罩是完胜，完胜啊，完胜，而且它的舒适度真的是吓到我了。是舒适度因子的问题，还是它可以拍照漂亮的问题？对，拍照漂亮的问题。到底为什么我会这么喜欢耳罩式呢？后面就会继续跟大家说喽。很期待啊，尤其过去其实我们有测过 BOSS 前几代的耳机，每一代都给它蛮好的评价。那 BOSS 其实在市场上的评价一直都很高，最新一代 Ultra 就是把整个等级又往上提的一个层次。BOSS 还能突破 BOSS 吗？我们就会在今天的节目内容跟大家揭晓喽。那在正式开始之前，我们非常需要大家的支持，请大家订阅我们的节目，并且帮这支影片按赞，也分享给你需要的朋友哦。有任何问题都欢迎留言跟我们一起聊聊天。接下来继续看下去吧。我们以往呢都是直接跟大家先说外观，但是我们今天要先看它的内在，是因为我太想跟大家分享它这新功能了，叫做沉浸式音效。我们先直接让你听一下它是什么样的感受。首先呢，大家要下载它的 App， 叫做 BOSS Music。等下载之后连接到你的耳机，你就可以看到里面有一个沉浸式音讯的选项。点进去之后呢，它有3个可以选择，一个是关闭，一个是静态，一个是运动。这样可以吗？可以。现在是沉浸式音讯关闭的状态，我先播音乐给你听。好。好，我现在帮你切静态的沉浸式音讯。你头左右转转看。哦哇！我现在听起来的感觉是我坐在一个房间里面，然后我的前面大概5公尺的地方有一组高级的喇叭，立体声道的对我放音乐，然后转头。喇叭还是在那边放，甚至你讲话的声音也变清楚了，因为喇叭在那边，就是空间感很鲜明。那我再帮你切运动模式。好。1、2、3、3、2、1，看你能不能感受出来。4、5、6。这个比较好描述一点，那一组喇叭，现在会跟着我头的转向移动，动来动去。所以如果我转向你，要是你对嘴，我会觉得是你在唱。Standing next to you。Oh no！ 可是刚刚第一个音效啊，就真的很像坐在家里用一组好的喇叭享受音乐的感觉。而且音乐要是我没有开沉浸式的时候，直接往2耳灌进去的时候，就是也很爽。对。但是你会觉得压迫感比较重。刚刚沉浸式音效开下去的时候，我觉得我跟音乐是有一段距离的，感觉是更放松，可是又可以好好听播出来的音乐的感觉。如懒风描述，其实我第一次听的时候也是这样，觉得超级酷。因为它这个沉浸式音效，其实很多耳机都有在做类似，就是环绕音效或是全景声。对，其他的有些又会说是空间音效。所以我觉得 BOSS 它很特别的是，一般要做杜比环绕音效或是全景声，都需要有特殊的音讯格式。可是 BOSS 它这次的沉浸式音效，它不管什么格式都支援。你是 Android 手机，你是 iPhone 手机，或是你是接有线的耳机，都是可以做到这件事情的，因为它是透过 AI 去做运算的。所以就像懒猫刚刚讲的，我播音乐的时候，它拉出一个空间感，对，会很像，例如你在看音乐表演，你的音响就是放在你左右前方，大概45度的位置，你的 idol 在你面前表演那种感觉。其实之前我试过几个不同牌子的这种空间音效 ，BOSS 的这种易用性跟它体现出来的效果，让我其实算是第一次觉得，哇，我可能买单了这个新的技术。而且像是在它手机的 App 里面，沉浸式音讯就有一个示范的体验，你就可以看到说，2个喇叭就是在前面。那如果我们到运动模式，不管我头转哪一边，那个喇叭就会跟着你。没试过，真的可以去现场试试看。然后接下来就要讲到它的音质的部分，因为通常需要做到这种空间音讯，我在做功课的时候学到一个词叫做深染色。想要做到这种空间效果，通常音质都会有一定的减损，因为它就是要透过调教让它有这种空间感。但我觉得它其实你刚听完，你觉得？我觉得音质上我是没有发现有什么减损。对，而且我觉得它的音质听起来比较像是暖色系的感觉，中低音频。很好
好听，就是很舒服。这也是我对 BOSS 的印象。好，那讲到这边，一定会有人好奇，那它的续航力如何？如果开启特殊功，刚才讲特异功能，也算特异功能。特异功能的话，会不会让它的耗电量增加？对，有些特异功能是很发功。在耳塞式的部分，如果你没有开启沉浸式音效的话，你可以连续听6个小时。那如果你开启沉浸式音效是4个小时，耳机的续航力就更强了，超强嘞！它如果没有开沉浸式的话，可以听24个小时。它就算开启沉浸式音效的话，它也一样可以听到18个小时。虽然一般来说就是耳罩式的耳机，它的续航力就是会比较好，但这样的表现也是很厉害，毕竟它有特的。没错，提供给大家参考咯。那这次 BOSS QC Ultra 它叫做消噪耳机，所以呢，我们就要来测试看看它消噪能力到底如何。但是因为我先听过了，我先来说说我的感受。耳机跟耳罩啊，这真的是哇！你要干嘛？压迫感重，是不是？不是不好 ，OK。太好了。耳罩是我在切换通透跟降噪的时候，它那滑顺感真的是很无痛的就切过去，无痛的切过去。突然就算很干净的音乐，可是你不会有它切换感。这个有一种灵魂被抽真空的感觉。对。但是2只的通透都很优秀。以前听的耳机通透都是有一种麦克风收音的感觉，就是不管再好的都有一点技术原理上是这样。可是 BOSS 它这2只，我觉得很像没有戴耳机的那种通透感。那现在就换你来体验看看，因为你刚刚体验过这个，我们直接戴上耳塞式的。很舒服的，它跟我的耳道融合了。QC 它这个系列的特色就是它还有一个耳圈环。没错，它多了一个小迷你的鳍，对不对？对。我自己是给予好评啊，因为我自己其实习惯戴比较运动式的拉耳机，上面常常有一个鲨鱼鳍，它会扣住我的耳环。那这个迷你的小鲨鱼环让我觉得很安全，很贴合。你现在是通透嘛？对不对？我现在通透，可以顺利的跟你们讲话。那我现在先讲一下通透的感觉。好。很自然欸。对，是不是像没有戴耳机？对，它两边的触控都可以设定触控的捷径，然后我目前就是点一下，它是播放或暂停。那我上下滑动触控面板的话，可以增加或减少音量。长按的话，可以在降噪、通透跟沉浸式音效这3种模式中做切换。它的 EQ 设定有4种模式。有低音加强，试试看。它的那个 bass 的力道我觉得蛮够的，但是它整体的声音我觉得是温和路线。现在是高音加强，很细腻啊 ，hi hat 的声音那个很细，可是不会到尖锐。它这个 EQ 也可以客制调整，你就拉上面这个线就好了。我喜欢这个 V 的这个形状，很好听，非常均衡的声音，就是我们之前测 DPL 的很有特色，可是 BOSS 的声音我觉得再更大气一点点，整体的频率都很均衡的给你，很饱满的给你，然后又听起来很舒服。你说不出它的音质，但你就是感受到它的霸气。好，那我们现在呢就要来试试看，如果在很吵的路上听音乐，它的降噪表现怎么样？对，那我们就有请印度噪音再度登场。OK， 来喽。好，你来到印度，要修啊，消噪。你还是有开吗？有啊。哇，你讲话我也听不到。首先就刚刚一开始在听的感觉很舒服，很贴合，感觉很密闭。没错。那可是这个时候呢，把通透打开，哇，你们的声音非常的清楚自然，应该算是我近期内试过通透模式最自然、最通透的一个。通透模式下听音乐啊，如同通透这么通透，所有的噪音也通透进来，我几乎完全听不到音乐。这个时候呢，我就切成消噪，我几乎是完全听不到刚刚的声音。对，他刚才问我说，我有继续在播吗？你还是有开吗？果然是 BOSS 啊，它的降噪绝对是第一梯。绝对是第一梯队的表现，而且像阿三有说它是比较压迫感比较重，但是刚刚可能因为我一边听音乐，然后直接在听音乐，然后我直接在听音乐的过程中做降噪的切换，所以它就瞬间把噪音都收起来。那我音乐继续播，所以我并没有感觉到太强烈的真空感，降噪的程度又非常的高。最后的时候，其实我有试一下沉浸式体验，我发现沉浸式体验啊，它的降噪功能是会开着的，同样是听不到刚刚印度繁荣的状态。可是我发现好像它没有那么像前面，我觉得变近了。不知道大家对于沉浸式体验在比较嘈杂环境下的感受是不是也跟我一样？欢迎留言。那我们来试试看它在通话的情况下降噪能力表现怎么样。哇，印度的街边真的是很吵。那我不知道大家现在听我讲话还听不清楚呢？那我整体音质会不会受到周遭嘈杂的声音的影响？好，那今天呢，我们是来印度的第2天啦，还是比较听得到声音，但是对，听到那个印度这边街道的声音，但是频率温和很多。那不知道大家觉得耳机跟耳塞它们的通话音质上面有什么差别呢？哪一个比较好？欢迎留言告诉我。
没错。我刚2个都测试过了，然后我们回去听一下刚录出来的声音，有一个蛮大的发现。如果你的要求是人声要清楚，其实我觉得这2只都做得到，真的。但是呢，音质上的确有点差别。耳塞它的数位的收音感觉比较重，稍微有那种机器人的感觉。没错。厉害的就是耳罩式的耳机啦。我刚刚还想说，确定有戴耳机吗？听以为是手机自己录到，对。结果哇，的确是这一支，它带来的声音效果更自然。更开阔的感觉，提供给大家参考哦。对，好，我们功能全部测试完了，最重要，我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外形的部分啦。这一代 QC Ultra 跟上一代耳塞式的比起来，其实外观跟大小基本上没有差不多。对，只有后面这个触控板的地方，它添加了一点金属，原本塑胶的，然后是比较偏白金色，这一代是比较变成金属磨砂的质感，然后就有点香槟金的感觉。但是它的大小跟重量是一样的，6.24公克，刚戴起来会觉得舒服，没问题。那它其实都有附不同耳塞的大小，这个小翅膀也有附的。小翅膀有附，至少不同 size，你可以依照你的耳道宽度去做替换。觉得它其实拆装很方便，就这样拉下来就好，所以也不会很复杂。耳罩式其实跟上一代差异蛮大的，在外形方面，就是更高级。因为上一代会觉得有点塑胶感，然后这一代它在这边可以调节长度的部分啊，变成金属的感觉，然后磨砂雾面很有质感。它的白色超漂亮的，它没有到纯白色，它是偏米白色。OK， 对，然后我觉得很有气质。而且它上一代整个宽度是一模一样的，然后塑胶，这次有细下来，然后又露出金属的这个支架感，也是更奢华。而且它这次耳罩是可以折叠收纳的，然后它就是可以左右转90度上下，也可以折叠的。而且我有一个喜欢的地方，就是它这一次的这个调整大小，它是不会咔，它是可以一路无极式的做调整，任何头大小我觉得都是可以找到适合自己的尺寸。对，那再来就是它的耳罩是可以做替换的，那它替换的时候扣上去或是拔掉就可以了。它这个软垫的地方啊，真的很舒服。它是蛋白材质，然后里面包兔棉，很 Q 弹，戴久了没有到很闷热的。而且它头顶通常耳罩是会压头，但是我觉得它是不太压头。只不过比较可惜的是，耳罩式它是没有防水的，所以不太适合带着运动或是下雨天的时候。耳塞式的有 IPX4 的防水程度。我还很喜欢它的耳机盒，我觉得很小比起一般耳罩式耳，它这边就是有给你2个洞，然后就照形状把它收进去，所以它收起来就是这么小而已，可爱。然后这边有一个网带，耳机线跟充电线。如果你忘记它收起来是怎么样子折叠，这边很贴心的，还有一个图示跟你说哦。所以我觉得它这次设计这个耳机盒也是我很喜欢的地方。OK， 那最后呢，我们来做个总结吧。因为我已经一开始就说我的心头好的是耳罩式喽。耳罩式啊，我自己也是非常推 BOSS 的 QC Ultra 这一支，所以它外形我觉得非常好看，而且现在越来越流行戴耳罩式，不管是挂在耳朵上戴起来舒适，挂在脖子上也是造型的一环。没错。那当然了，我们也不能忽略 QC Ultra 消噪耳塞。如果以一般的耳塞的等级来表现来讲，它也是非常的优秀。对，我觉得它比较适合长期通勤或是喜欢在外面跑来跑去的人。而且其实像我们刚刚测试它的通话品质也都很不错。马其美外。商务人士来说，应该是一个很不错的选择。对，我会想用这个在办公室。在办公室啊，就是不想要别人打扰的感觉。对，不要来吵我。应该说是你想要有自己空间的时候，因为戴这个有时候大家看不到。对，大家现在对这个已经有点免疫了，大家都预设你戴耳机都还是听得到。对啊，所以我觉得在办公室或是在家里听音乐，耳罩式耳机是一个很不错的选择。那推荐给大家咯。如果大家喜欢今天的内容，然后有任何想法，都欢迎在留言区跟我们互动。然后如果喜欢我们节目的话，别忘了按赞、订阅、加分享，拜拜。